欢迎两位哈，你们俩到底是什么关系啊？哦，我们两个是夫妻关系。哦，结婚了是吧？对。结婚多久啊？结婚一年多一点。结婚一年多啊，好像这个信任出了问题，是这意思吧？我听下来。哦，对，他以前结过婚，有过婚史，然后有一个前妻。啊。我们俩在刚搞对象的时候，他前妻就经常联系他。刚开始我觉得，哎呀，就是朋友之间嘛，联系就联系了。嗯。后来他们之间联系就特别频繁，一个月几乎打电话就十次往上的那种。干嘛呢？他前妻有一个房子在鞍山，因为我老公是鞍山的，然后他那个房子就，让我老公帮他出租，然后帮忙什么的，然后他就总以这个为借口，然后他们两个人就总聊天，然后还说请他出去吃饭呀什么的，他也都是同意。然后更逗的一次是那个我们过节的时候，我在他父母家，他前妻就打电话了，就说你在干嘛，然后他说我在家呢，然后他前妻就说那个咱爸咱妈好不呀，过节了我上你们家吃饭吧，而且他也知道就是已经有我的存在了，然后他也是不拒绝。而且打电话那阵儿，刚开始我不知道是他前妻，我就以为是朋友，我还问他，我说这是谁呀，怎么还打电话还咱爸咱妈的，然后他告诉我，然后刚开始没说，就说朋友。后来我说你别闹了，我都听见了，那不就你前妻吗？我说你实话实说能怎么的，对不对？而且我已经知道你有婚史，我就指定不会建议。那你为什么要瞒着呀？我这不是喊多想吗？那你不解释他才会多想啊！你要解释的话，我就不多想了。还有一次哈，主持人可逗了。他那个前妻给他打电话，然后问说，哎呀，你处对象了，你这对象比你小这么多，我们俩相差11岁嘛，说你对象小这么多，你能不能被他骗了呀，然后就是别再又骗钱又骗色，然后就特别诋毁我。然后我就跟他说，我说如果你要是关心一下你成不啊关心你，然后说我骗财，关键是你有色吗？这个东西，你但凡要一个女孩，就是您刚才说的这些情况，是在你跟她的交往过程当中，对，在谈恋爱期间。那后来为什么还嫁给他了呢？那么不舒服了，心里都。之后他给我保证了，然后说那个啊，我以后指定不会这样了，会断了联系。然后他对我其实平时挺好的，然后后来这不就两个人在一起结婚了吗？嗯。结婚了之后也是给他发微信。我这不也把他拉黑了，也不。你还好意思提拉黑？是因为我跟他闹离婚。我说你这闹来闹去的，我说咱俩这婚姻好像没有什么太大意义了。嗯。然后他就说，哎呀，我跟你保证完事儿，我不也都拉黑了，也不联系了吗？之前在你不知道的情况下，我拉黑过一回，是我自己偷摸拉黑的。拉黑了之后他就给解开了，我连续拉黑了3回，他解开了3回，然后他现在又在跟我保证这些东西，我就有点不太相信了。嗯，但是现在我不一直没联络，但是说主任他那朋友也更不靠谱，就是，你们俩互相哈。来，你说说你的委屈吧。我跟他是异地，然后我在鞍山，他在沈阳，然后他因为我跟我回鞍山待了一阵子，然后他沈阳的朋友就要来鞍山看我们，也是他异性朋友。我说行，可以过来看，然后咱招待一下吧。然后都定好了，然后咱准备去接人家的时候，他的朋友就说不过来了。那他不有事儿才不过来的吗？是，那没事儿的话，他不就过来了吗？然后过几天又说要过来，我说行，咱去再准备再接呗，就是又不过来了。然后第三次又要来，然后他说3点过来，我说3点也行。然后我就准备要请假，他又告诉我改点了，告诉我6点再过来。那你说谁心里能高兴？而且提前已经放过2只鸽子了。但是你那天一点面子都没给我留，我把我朋友接到家了，他生气了，然后我给他打电话，我说你下来吃饭吧，我说怎么的也得见完朋友之后，你回家吵架再怎么吵是吧？你怎么的都是家里的事儿，他没有，他就是特别。因为我生气，所以我才不去见他。特别倔，我说你下来吧，然后也不下来，然后我朋友还特别尴尬。所以你说这件事儿的是为了表达什么？就是他这朋友挺不靠谱的，因为提前放过两只鸽子。不靠谱，你看。然后紧接着过一阵子，他就管我媳妇儿借钱啊，借钱我就告诉他这人不怎么靠谱，咱就别借他。结果他也不相信我，等我让他管人要的时候，人家就直接把他拉黑了。啊，就是你要说的是你爱人交友不靠谱，对，然后还不相信我，因为我已经告诉他这人不靠谱了，他应该相信我，咱就没有这个损失了。我都已经1年多没见过他了，时间也是能改变一个人，但是我不知道呀。他要相信我，这些就没有必要的损失。那我怎么相信你？之前发生那么多事儿，你说我怎么相信你？行，咱们先放在这儿不吵啊，还有别的吗？
有，他特别不喜欢就是宠物，然后我特别喜欢。那是因为他是敏感体质，动物身上会脱毛啊，像什么的，就是不那也不至于因为个宠物我们俩去闹离婚，去到民政局领证吧？然后领了吗？没有，特别逗，民政局就是因为搬家了。我们当时都在气头上，就为啥气啊？你能想象到一个男人跟宠物吃醋吗？我买的那个雪糕嘛，然后我合计我自己吃，然后邻居就把他们家宠物带过来了，我就特别喜欢，然后给宠物吃了两口雪糕，他就不乐意了，然后就撂脸子。你买两块雪糕，一口都没给我，然后你给。你看，就是因为跟宠物吃醋，然后我就当时看出来他不高兴，我合计那得了，我说那哄哄吧，然后我就哄他，哄了一个多小时也没哄好，然后我把饭菜什么的都做好了，都端桌子上去了，我说老公你别生气了，我说我下回不给了还不行吗？然后那也不好使。那在气头上那你在气头上你就掀桌子，那你再给我买一串雪糕也许就好了。那你也没说呀，然后就那还用说吗？然后他就把桌子给掀了，掀完了之后我就感觉自己倍儿委屈，你知道吗？你说我哄也哄了，然后之前他还一直都那样，我也没说什么，然后他就把桌子什么都掀了，然后我说那咱俩这日子没法过了，咱俩去领证吧，我说我也不想跟你过了，然后他还掀桌子，不用你靠边，靠边就靠边。然后我每次让他解决我们俩之间的矛盾的时候，他就是可敷衍了。哎，这个你喜欢宠物，你们俩谈恋爱的时候他不知道吗？他知道，但是一直没让我养。后来 我拒绝了，就是刚才不想养带毛的，但是之后他，你架不住软磨硬泡嘛，然后就同意了养一只。然后现在你问问他现在家里多少只了？什么呀？猫咪。哦。宠物猫。养了多少只？家里现在应该是十只，就是喜欢。我跟他有过底线，我告诉他宠物不行上床，因为床毕竟它有菌嘛。然后有一次我下班回家以后，发现他身边围了八只宠物在那在床上，当时我就挺生气的。那你现在一天天都不靠谱，白天上班我也不知道你，我就反正不信任你嘛。然后我就把所有的宠物当成我的一个情感寄托，然后白天没事的时候跟他们聊聊天。我喜欢关心关心，我不喜欢关心那些。那你让我信任你，我自然就关心你了。我现在对你的信任度都可低可低的了。你们俩现在还异地吗？不，我们两个结婚就是不异地，我就跟他去鞍山了。啊。原本合计找一个岁数大的男人，就是能包容你嘛，然后能像就是当父亲一样，就是宠着你啊什么的。但是现在明显就不一样。你白天不工作吗？我现在自己开了一个花店，在沈阳。所以你的时间精力是花店和猫咪，对吧？对。啊，方便问一下，上一次婚姻是因为什么分开的吗？就是我达不到他想要的那种。其实看你们的这段婚姻这么看来的话，摇摇欲坠了。我总结两句话：小事无法忍让，大事无法妥协。这就是你们两个人现在婚姻的一个状态。我觉得你们两个人啊，没有想好怎么样去经营这段婚姻，甚至没有想好对方是不是我要的那个人，甚至我都不了解对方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就盲目地进入婚姻了。然后现在就是一落实到柴米油盐的问题、生活的问题的时候，你们完全没办法沟通，完全没有达到任何的一点的统一。只有触及到自身利益的时候，才会嚷嚷着打着爱的旗号来维护自己的利益。触及自身利益什么？他的钱被骗了，他的钱是你们的共同财产啊。触及自身利益的时候是什么？他前任联系他，你心里不舒服了。所以只有在这样的情况下，你们才会说你爱不爱我呀，爱不爱我，你不爱我，你对我不好了，才会打着爱的旗号来吸引对方的注意。可是平时的时候，你们那么多现实的问题没有坐下来共同去商量，没有想自己未来婚姻的路到底该怎么走。大块的问题我不说了，我就说一个小的点，在前任信不信任的这个问题上，要看的是现任的态度。你们之间的联系有没有影响到现在这段感情？
如果有影响到现在这段感情的状态，那要不要联系就在你。如果继续联，断了。听我说，如果继续联系的话，你就是要旧情复燃。哦，明白。好吧，嗯，我要说这么多，谢谢。两位今天走到这里，他都不是。然后他说不擦就不擦，然后我就回来了。你内心是不是不希望他这样？是。然后那个养猫，其实也是用一种跟他作对的欲擒故纵的方式告诉他，我需要人陪伴，是不是？对。你那花店经营的好吗？还可以。你银行卡里有存款吗？没有。其实我想要的并不多。因为当初跟你在一起的时候，我甚至都没要过婚礼，我只想要一份特别简单的信任和一个安全感。如果这个东西你都给不了我的话，我不知道以后还会怎么样了。而且我感觉这段婚姻，我怕我维持不下去。我只是希望，以后你把你的注意力多集中在我身上一些。嗯，因为动物毕竟还是动物嘛，你还是过敏体质。不让他们太过分了就行。我现在也接受养小动物了，对不？我希望你多注意注意我吧，要不然我现在我真的很累。然后等我们都再成熟，我们再好好考虑要个孩子。我考虑考虑吧。来，请亮灯，来来来，打开，给彼此的爱的记忆箱，请开箱来。那拿上来说说，这都是什么呀？女生是送了什么？我看看，一只玫瑰。哦，你送一只玫瑰啊？对，花店老板啊，为啥送这个？我跟他在一起这么多年，四年，他就在我过生日的时候送过我一支玫瑰花，然后送的方法也特别奇特。然后他跟我说：“媳妇儿，我出门了。”我说：“你走吧。”然后他回来的时候拿了一枝玫瑰花，啪就扔桌子上了。然后我都懵了，我说：“怎么了这是？”我说：“你出去跟人家打架了？”他说：“没有。”他说：“你不过生日吗？送你了，就完事儿了，你知道吗？”然后刚开始我还看着花的时候，我说：“哎呀，我说真好。”然后紧接着他做的往后的那一串态度，就感觉，哎呀，这人怎么能这样？您送的是什么呀？送他的是一碗。我从鞍山带过来的羊杂面，就是我们结婚登记当天，然后我就想领他吃顿好的，他就说不用，咱们都就是随便在家楼下吃了一碗面条，我就感觉这孩子一点儿不那种攀比，挺朴实的，然后我想让他通过这碗面条，再勾起我们以前幸福的回忆。哦，这俩人送东西送的都挺有意思的。我们谢谢两位的分享吧，你们自己慢慢去考虑好吗？谢谢你们，来，请回。来，请关门。啊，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欢迎大家登录优酷网、腾讯视频、搜狐视频、爱奇艺、PPTV 剧里收看节目的完整视频。来吧，看看他们的选择，请开门。你能好好爱我吗？嗯，你确定吗？那再送给你。来，有请我们的小花童，有请。成功牵手的男女嘉宾将获得由伊贝诗提供的深海纯净水嫩保湿套和24小时保湿实时透水嫩。古方鲜红糖为爱情保鲜，成功牵手的嘉宾将获得由古方红糖提供的爱情保卫战鲜红糖礼盒一份。